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刘。今天要把前几天挖出来的这个铁树拿去祭了，现在给它整理一下。刚才我拿4件快递去寄啊，然后寄出去2件，拿回来2件，因为疫情有些地方发不了。刚下了一点小雨，然后来池塘这边钓点小鱼。走你！喂，小鲤鱼！哎呀，可惜让它跑了。我的天，错过了一条啊！先装点水啊，装点水。今天就钓小鲤鱼。现在天气暖和了，好钓一点。哎呀，这条啊，刚到手就让它跑了。收获一个大田螺，好大一个啊！比那条鱼还要大。我的发！可能我就不太适合钓鱼啊，半天才上来2条。我的发！哈哈哈哈！今天就收获这2条，也太小了吧，兄弟们！这过意不去了。今天呢，太小了，咱就不吃它了，把它俩放了吧，养大一点，养肥一点，再来把它们盘上来。走你吧！太小了，没有钓到大的。